是一个动漫模型，是基于玩 2.2 的一个动漫模型，然后整体感觉就是非常哇塞，玩到停不下来，就可以一直玩的那种。我建议大家赶紧去试一试啊，感觉效果特别好，特别好。虽然我动漫模型玩的不多，但是感觉效果特别好。这里也没什么可介绍的，就是又是一轮迭代，然后核心注意的就是它不需要去任何加速的 LoRa，它都去融合到里面去了。然后它是那个包含 NSFW 的，好吧？其他的我觉得不用看，反正就是比之前比更牛逼。例子啊，我测了一下，我在这个 Running Hub 上用 Plus 跑，其实要不了这么久啊。然后我们直接看工作流吧，今天是2个工作流啊，第一个是这个图生视频的，就是图生视频加上一个 Foley 串了一个 Foley 的音效，然后其实就是把这个One 2.2的这个高噪低噪模型换成刚才那个大丝袜，然后这方我加了一个 Painter，和这个节点核心注意一下，就是在这个权重这里不要太高，千万不要太高。我觉得就是假设你有2个人或者是打斗场面的话，可能多一点点就可以了。然后其他的不需要去调整。然后这边是长边啊，这是长边啊，这不是短边，长边我写 720P 720，大家根据自己的这个电脑的配置来去选择吧。然后我在最后还串了一个Foley， 我觉得这种动漫的打斗的特效或者是个人出场特效，加上一些声音，感觉会比较不错啊。对，我觉得这样比较好。然后再给大家介绍另外一个就是手尾针。我觉得手尾针和之前手尾针没什么区别啊，就是玩法也一样，就核心我觉得把这个也一样的把这个高噪低噪的模型换一换，你就 OK 了。然后我跑下来，我这个是跑了一个 720P 的，大概是11分钟左右，跟这个 C 站上作者的差不多，推测的差不多。然后跑了一个480大概3分半，对啊，我跑480 3分半，其实速度还可以吧。我觉得建议大家还是赶紧玩起来吧，我觉得这个模型特别好，可以发挥大家想象力。然后这个模型我都丢了网盘里面了，包括这个工作流，然后有需要的可以来找我。好，今天就这样，记得给我点赞。